我觉得今天这场比赛之前我没有想很多，那得到这个奖项，给我未来的篮球路是一个很大的肯定，那我一定会继续加油努力这样。但是非常感谢就是媒体大哥大姐给我的肯定，然后我觉得在UBA 球场上有很多优秀的球员，我觉得我可以拿到这个奖项是非常荣幸，我会继续加油这样。得到这个奖当然是很开心啊，但是我觉得篮球是一个团体的运动，你得到这个人的奖，不单你是你自己个人功劳，是全部五个人一起努力的，所以我可能觉得这个奖是会把这个喜悦分享给我的队友。虽然这场输球，可是我觉得我们就是从复赛到决赛，就是有获得很多的经验，在场上可能更多一些关于我控球啊，我应该再怎么处理。我觉得这场输球让我得到很多的经验，所以可以获选或不获选，我觉得都是其次。其实还蛮惊讶的啊，因为第四名嘛，然后就想说应该是前三名才会得这种奖项，然后也很谢谢队友，就是帮助我，然后才可以顺利拿下最佳五人这个奖项。队友，然后教练啊，一路上一直 support 我。那不管在低潮或者是状况很好的时候，他们都会把我 hold 住，然后不会让我就是掉得太快，也不会让我太高的有就是那种太骄傲的心这样子。那很谢谢他们，那未来我也会继续加油这样。刚刚是感谢我父母啊，那之后可能在篮球路上就是先感谢从小时候一直提拔上来的各个教练。然后像高中的陈美丽老师，然后到母队国泰女篮的洪丽瑶老师，到文化大学的郑慧云老师，我都觉得他们都是我篮球路上很重要的人。对，所以我觉得在各个阶段要感谢的人可能不一样，但是我不会忘记他们之前对我所做的一些教育。谢谢那些大姐姐每天给我们的强度，很谢谢国泰教练每天一直叮咛我们的事情，然后也谢谢文化教练马老师、慧云姐这几天很辛苦这样一直带我们，虽然没有拿到最好成绩，可是我们真的很努力。就是爸爸妈妈其实也会都上来北部看我打球这样，那可能家里比较忙，对，那他们还是有看电视的转播。对，一方面是希望明年能再把冠军要回来吧，因为还有一年的机会可以打大专杯，然后之后可能在自己的母队国泰女篮啊，可以有更好的表现，更稳定的表现。那希望明年可以用自己的力量再去带下面的学妹一起加油。MVP 我觉得因为这场冠军赛不是赢在我个人，每个人都有跳出来表现，我觉得这是制胜的关键，所以我觉得 MVP 应该是属于大家的这样。那大一的目标不是要得冠军，那经过了四年才得到冠军，是有什么样的感想呢？觉得当然前面一直觉得跟文化一直是五五波很有机会，但是一直都没有拿下冠军，一直到大四这一年，觉得第一是不想要留下遗憾，第二我觉得我们是非常有这个实力跟企图心想要拿到这个冠军，所以我觉得第四年才拿到冠军有点可惜，但是我觉得至少在第四年还是拿下这个冠军。